大家好，欢迎收看慧聊养生。最近呢，有个朋友向我诉苦觉得呢，哎呀，自己真是老了，不但腿脚不灵便了，最让他烦心的呢是这个常常的漏尿，要搬个东西或者猛一咳嗽，每次呢都让他这个猝不及防又气又羞的。他说他第一次出现呢是在跟同事呢工作间隙跳绳，他以前很喜欢跳绳，也很在行，所以呢他觉得很自信觉得能跳得很好。没想到呢，刚跳了第二下，这个一股尿液呢就突然涌出，就吓了他一跳然后呢，就是每跳一下漏一回，这只跳了7、8下呢，就不得不停下来了。而且从此呢，这个毛病呢就找上门来了，连这个大笑呢都会全涌。就像这样的漏尿的情况呢，其实非常常见，而且呢，它还是一个老毛病。2000多年前呢，中医的古籍就有记载，那时候的名称呢叫这个遗溺。在女性呢，它就更常见。据统计呢，现在全球呢大约有2亿人有这个尿失禁的症状，其中呢75%到80%都是女性。那世界卫生组织统计呢，40岁以上的女性每4个人中呢就有1个遭受这个尿失禁的困扰50岁以上的女性呢，差不多有一半，50%都有这个症状。那么尿失禁呢，就像这个水龙头突然失灵了，这个一股尿液呢就流出了，甚至呢严重的就每天呢是滴答不停最轻的呢就是说，比如咳嗽提重物或者跳的时候呢就会漏尿，再严重一点就到了中度，比如打喷嚏或者我们大笑，快走几步、爬楼梯拖个地都会漏尿。到了严重的时候呢，就是比如走路做家事洗碗改变姿势，比如我从站着到蹲着从蹲着的坐起来也会漏。那再严重，那就是说休息的时候也会比如在床上我翻个身也有可能会出现。而更糟糕的呢，就是说这个尿呢，它会散发异味令人非常尴尬。对许多老年人来说呢，就别提参加活动了旅行就连跟亲朋好友聚会呢，也受到了很大影响。而且这种难言之隐呢，让很多人就是羞于启齿或以为就是这是老化的一个必然的现象，所以主动就医的呢不到20%。那么漏尿最常见的原因呢，就是我们尿道的这个闭锁功能差了，它固不住了。所以一旦我们用力比如咳嗽、跑、跳的时候呢，腹压这个增加，这个尿道呢就不能收紧了，尿液子一下就被挤出来了。这个漏尿的毛病呢，但是男女是不平等的因为呢，男性呢他尿道比较长，然后呢再加上有这个前列腺这个围绕呢，所以尿道呢会比较狭窄，所以不容易漏尿。那相比之下呢，女性呢尿道短，尿失禁的风险呢也就会高。此外呢，就是说女性呢，比如怀孕生产这种影响，就会造成这个控制尿道这个排尿的这个骨盆的这个底部的肌肉群呢松弛了。或者呢，这个子宫切除术以后也容易出现这个问题。到更年期呢，女性荷尔蒙减少了，那肌肉呢也会松弛，所以就使得尿道这个黏膜呢也萎缩了，弹性也不如以前了，也不利于这个尿道的这个闭锁功能，所以就出现关不住的这个现象。那中医认为这个遗溺这个病呢，它是病在膀胱，但是呢，它受3个脏器的管理，一个是肺，一个是脾，一个是肾那无论哪个脏器气虚，都有可能导致这个小便呢固摄不住了。那我们有什么办法可以提这个3脏之气恢复膀胱尿道的这个约束功能呢？那享年100多岁的老寿星也是唐代的一个名医，中医界的药王孙思邈，他就写了一本书叫做《诊中方》他呢就提倡呢是古道提邪，古道呢就我们说的肛门，也就是说呢，提肛养生法。后来这个方法呢，也就记载在这个长寿秘方说养生16义中。他写的呢，就是说古道亦常提。而这个亲身实践的最好的，就属我们中国历史上最长寿的皇帝乾隆皇帝了。他呢，把提肛作为必做和常做的10个养生方法之一，而且是常年坚持。他不但长寿，享年89岁。而且到晚年呢也非常的健壮。据这个清宫这个医案记载呢，乾隆在87岁的时候还能外出狩猎所以中医认为呢，这个提肛它可以提升人体的气体内之气，增加这个
骨盆底肌群的这个反应和收缩能力，那就恢复这个约束小便的机能，收缩尿道，止漏尿。而对于男性而言呢，它还可以刺激这个生殖区，增强这个生殖区的这个血流量，改善这个性功能。治疗呢，比如像前列腺炎啊、性功能障碍等等。而对这种子宫下垂啊或者脱肛啊这种下垂的这种病呢，也有提升作用。而且常提肛呢，还可以调节这个气血，防止这个便秘啊或者痔疮啊，以及一些胃肠道的功能紊乱。那具体的做法是什么呢？就是要全身放松自然呼吸。做的时候呢，将这个肛门呢连同会阴一起上提，同时呢吸气几秒钟，然后呢再呼气放松几秒钟，这样一提一松为一次。一般呢反复进行15到30次左右那么每天呢多少次都是可以的。无论呢你是站着或者坐着躺着都可以做。做的时候呢要注意，就是只是这个收提肛门的肌肉，那小腹部啊、腰部啊、臀部、大腿的肌肉要放松，不要紧绷这个肩颈部呢也不要用力。那每个人呢可以根据个人情况安排你的次数时间因为随时随地都可以做然后呢，我再给大家介绍一个这个漏尿的这个食疗方这个方子呢就叫芡实白果粥。因为漏尿呢，我们知道跟肺、脾、肾都有关系。那么芡实呢，它就是一个脾肾双补、固精止泻的一个功能，所以呢，它对这些滑精遗尿尿频都有帮助。而且它还有一个美称呢，就叫水中人参或者水中这个桂圆古书记载说芡实呢怎么补脾呢？因为它味道是甘甜的，那么甘甜呢是对脾气是有好处的。而它为什么能固肾呢？是因为它那个味呢是涩的。那么这个甘甜呢补脾，所以呢它能祛湿。这个味涩呢它能固肾，所以就闭住这个气。这个功效呢它跟那个山药很相似，但是山药呢比较性阴而芡实呢更有涩的这个功能，所以呢比山药呢更好的一个固涩的作用。而白果呢它有一个温肺益气、缩小便的一个功能，再加上糯米糯米本身就是一个健脾胃，而且它也有收缩的作用，所以对止尿频呢是有帮助的。那这3种食材在一起呢，就可以对肺、脾、肾都有一个补益作用，同时呢还有一个收缩和这个固缩尿液的作用，对止漏尿呢这是好处多多的。那么一般呢我们用量就是糯米30克、芡实30克、白果10克然后呢洗净以后呢全部放到锅里呢去煮，先是呢大火煮沸以后呢再用小火熬成粥就可以了。那么如果我们说偏肾虚的，可以加一点点盐我们前面讲这个引药入经嘛。那如果说愿意甜一点呢，可以加点白糖，这都可以的。所以对老年人呢，有漏尿毛病的中年人，或者前面提到的那些多次生产术后的这些易发人群呢，或者说即将步入40岁的这些年轻人都可以去享受一碗。当然呢，就是说这个提肛锻炼呢，也要长期的坚持，养成习惯不能就是不但能够固住这个下部的水道，还能够呢延年益寿。因为呢它归属于传统的这个中医所说的回春术所以古人有这么一句话说日搓古道100遍，消除疾病又延年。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如果喜欢的话就请点赞或者订阅，我们下次再见。